今天开始我就要说一些二代哈弗 H9 的一些问题了，长城你可得小心点了。这个异响大家可能都遇到过，我跟大家分为两类说，第一类是这个车外异响，第二类是车内异响。先说第一个，就是车外异响，大家反映最多的就是这个底盘异响，大家普遍反映的。我过一些颠簸路，尤其是大交叉轴的时候，我就发现这个底盘随着这个地形的起伏，左右这个车桥摇摆，这个行程上下有这种轻微的这种撞击声或者一点点吱吱的声音。有些帖子就可能会想了，我这车是不是又坏了？你的这个悬挂行程发生变化，大梁可能还要受力，各个零部件之间在这个间隙的情况下发生一些轻微撞击声，这是正常的现象。以我的经验，只要不是你的这个底盘异响声音特别大或撞击声音特别大，也没有一些这种滋滋滋的这种摩擦不断的这种声音，如果有这样的现象，就请你把车辆开到这个相关的地方去进行一个检测检修，那么还是安全第一。第二个异响就是车内异响。车内异响自古以来就是一个未解之谜，甚至有时候有点像玄学。以我的经验来说，不可能有100%没有异响的这种汽车。但是呢，我开过用过的车里，其实我那个1代老9的车内异响真的还好。首先第一，我那个车内的动线改装并不是很多，我拆装不多。大家要记得一点，大家就是装饰改动的时候，尽量呢少拆，能少拆就少拆。你拆的多了以后，它这缝隙大了，你又是走颠簸路的这种硬派越野车，时间长了肯定是会有异响的。关于这个车内异响，我只能给大家2个建议。首先，第一个建议就是你的异响如果确实严重，那建议你还是开到 4S 店去，因为新车嘛，该拆拆，该检测检测，该维修维修，这个没什么毛病。反正新车嘛，权益咱们都有的，一定要去使。第二点，如果是内饰比较轻微的这种异响，我建议你观察观察，因为每个人他对这个异响的一个接受程度也不太一样，而且这一类小的异响很有可能你开到检测的地方去了以后，检测不到找不到，你把车胡乱拆了一通，找不出原因，最后又因为你这个找异响把这个内饰拆一通以后，反而异响会增加，问题更严重了。所以说我为什么说它是个玄学，有时候大家听的有个小小的异响的，过2天可能又没了，为了找一个声音很小很小的一个小异响，或者说是存在或者不存在的，你为了把车拆一通，我觉得得不偿失。你要是问我该怎么办，我就用现在网上最流行的一句武汉话来回答你啊：3鸟3鸟都不容易，3鸟。